这个 HTML 比较不熟的哈，你变成就是中间会缺一块，那有些东西可能势必就会，可能我会认为那是应该你要知道的常识，可是突然之间你变成你那个东西不知道，那就会感觉好像老师是不是跳过去了？那我也不知道你们到底知不知道，所以我的假设你已经知道了，OK，所以哈，有些东西你真的不太知道，那没关系，你就是再补一下嘛，哈。慢慢补一补，你这个就变这方面的专家了啦，哦，那当然是需要一点历程的，所以里面的话，当然刚刚同学哈，哎，不错，就是找到里面哈，tutorial 里面哦，它这边就会有一个地球嘛，对不对哈？然后一个选取语言，哦，然后就多一个这个我们的语言语系点下去，哇，整个变中文了，对不对哈？哎，不错哈。哦，本来因为我也想说有没有那个翻译成就是我们的语系啦，不过对岸它有一个，我有放在那个补充资料里面，就是简体的，它是把整个都 down 下来了，可是是比较早期的版本。那我发现它新的版本功能又更完整，哦，所以回去的话，也许你们可以再稍微多了解一些这些东西，包含就什么 HTML、CSS。好，然后还有像是什么色彩啊等等啊，图标、图形哈，然后另外 JavaScript、这个 jQuery、jQuery Mobile 啊，另外还有其他的函数库，另外还有关所谓的 JSON 档的架构，其实它就是一个资料哦。那资料我们可以用一个物件哦去把它截取 get 到，那将来也可以利用那个 jQuery Mobile 里面某一个方 get JSON 的方法。可以把里面的资料全部一个个抓出来，再跑个回圈，资料就帮你塞到你要塞的这个表单元件里面了。其实非常的简单，哦，可以把很复杂的东西变简单化。所以呢，JSON 档哦，其实在网络上或者政府机关呢，也有很多的开放资料。它开放资料的格式也是点 JSON，啊，点 JSON 哈，JSON 档。那你也可以从网络上把它抓下来。放在你的手机里面显示出来，或者未来你架设 server 的时候啊，你也可以怎么样啊？用 PHP 啊，哦，或者是 JSP 哈，动态输出，把你的资料库的东西动态输出成一个 JSON 档，然后给你的手机去抓，那手机就可以抓到东西显示出来就好了。哦，所以这部分的应用还蛮多的。那另外还有这个 Agents。这个 Agents 是这个非同步显示一些资料了哈，就是说你不需要整个网页重新整理的，你只要部分资料更新的话，哎，那里面大概相关的知识，如果你不知道，可以稍微了解一下。那其他呢，后端的资料库哈，就更困难了。所以一接再一接，就有点像这个是爬比较低的山哈，然后再往上就爬阳明山，再来这个可能就要爬玉山了。好，一山比一山高哈，所以那个 SQL 语法跟资料库有关，因为你要跟资料库沟通的话，一定要了解 SQL 啦，跟那个资料库那个国家里面的语言一样，好，哦，共通的，每一个资料库它都听得懂 SQL，SQL，然后呢 PHP 或 ASP 等等的。像最近有同学问我说，现在用 PHP 好呢，还是用 ASP 好呢？其实这个问题真的也很难回答了。你说哪一种好？其实各有各的优缺点，各有各的强项，哦。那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啦，PHP 我在我的那个部落格里面也有分享哈，怎么也前几个学期也有讲到哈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接下来看就是说，如何把那个我们刚刚讲的这个剪刀石头布哈，本来它你会发现很快就做出来了，不过有些细节可能你们自己再去改一下。好，哎，这两个怎么两个一起 check 的？我是不是名称有改错？哦，OK，这个地方可能再自己稍微修改一下哈，哦。然后呢，我接下来就是把它怎么改成类似像这样。如果我今天呢，我单选，可是我不要把它变成那个刚刚的单选，我希望把它改成类似像这样子，它可以有一个这样的效果。然后呢，一样可以让我选择，好，一样可以显示最后的结果在这边啊。比如说剪刀，你出剪刀，我出布，你赢了，OK，类似像。那其实只是怎么样？第一个哈，把刚刚这一题，你也许把它另存新档。第二的话呢，中间的部分哦，也是从那个我们的 data row 是 content 的下方这个部分哈，把它 delete 掉。那原来是 radio，
哎，请你把它改成什么？改成下拉清单。那这个下拉清单用到的几率呢，也非常的大，啊。那当然它其实介于那个什么多，就是单选，不过有时候单选哈，假如说你那个选项太多，剪刀石头牌也好三个，可是如果像十二个月好了，像你是一月二一到十二月，那你如果用单选的话，岂不是要排一堆一堆选项？所以这个时候呢哈，其实用那个下拉清单会比较适合。可是下拉清单该怎么做哈？像刚刚这个下拉清单。OK， 其实也非常简单，掌握几个要诀，其实图形化界面真的很方便，点下去就好了。当然 Visual Studio 里面也有啦，不过 Visual Studio 没有这个下拉清单，有一个工具列，但那个工具列只是给你一个头跟一个尾，中间呢自己要伸出来。好，那对于使用者来说，尤其入门的使用者来说，就会很头痛了。所以我教各位哈，第一个下拉清单啊，记得也是一样 ，JQ Mobile 里面的。这个应该叫什么？选取清单，选取选单，哈、哦，不是像文具区域旁边这个，点下去之后你会发现哦，它会自动帮我产生一个这个区域，这个就是它的选取哈、哦。OK， 第一个，第二的话，请你改几个地方一样，不过我还是习惯改这边呢，因为改这边哦，感觉好像比较不踏实，因为那边是。看到的，我比较还是程式码比较好、哦，比较踏实一点啊。这边的话一样哦，先插入一个那个，然后把那个名称改一下，石头。好啊，这边一样是剪刀布哈、哦。好，第一个哈、哦，哎 ，option。那第二个的话呢哈、哦，请各位看一下这个 selection name 跟 ID 哦。请各位把它改一下，我们刚刚是用 guess， 所以你这边的话也是用 guess， 然后请你把它的 selection name、哦、跟它的 ID 有没有通通改一样、哦、都用 guess 好了。那再来的话 option value 哦，它预设是 option 123， 对不对？请你把它改一下，把 option 拿掉，留下1就好了、哦、因为它这个就是它选的之后呢，比如说它选石头，它回来就会给你1，剪刀的话呢就是2，然后以此类推了哈。哎 ，OK， 特别注意哦，这样的话就完成我们下拉清单的第一个动作哦。你会发现做下拉清单非常的简单。OK， 那要不要预设值呢？其实你可以自己再去决定的哈。预设好像就是第一个啦。如果你要选别的，你可以用别的做，哎嘛，比如说你要剪刀，你就点剪刀就可以了。它预设就剪刀。OK， 这个地方也可以给它一个预设值。那如果你给预设值哦，它后面会多一个 select， 好，这个叙述。好，第一个，第二个的话要改哪些？那你界面改完之后哈，可是程式部分你不能用原来的哦。那我们原来是也是一行，可是在这边的话哈，其实特别注意哦。如果说你要抓到这里面到底放什么东西，会比刚刚简单许多。怎么说哈？其实我们刚刚是 input 冒号。然后 ready 有冒号 check 的，对不对哈？那这边不用那么麻烦，这边其实只要怎么样？我们上面的名称叫什么？我们用什么 jQuery 选取什么？哎，它的 ID 就 guess 点 value 就好了。OK， 这个地方不需要像刚刚那么复杂，所以如果用那个清单来做哈，哎，显得比较简单一些些。那、啊、请各位试一下，画面先还给各位哈。用那个 JQ 的图形化工具哦，所以这个其实我觉得 Dreamweaver 里面哦那个图形化工具哦，哎真的还蛮好的哦，所以当然如果有后续的版本哦，如果可以做的更多，那当然更好了哈、哦。不过这个看 Adobe 这个 Dreamweaver 哦有没有新的版本啊、哦？如果有新的版本，也许有兴趣同学啦，你们可以再试试看有没有那个 Adobe 最新的版本，因为你去把它装起来看看。有没有比这个还厉害、哦、如果比这个还厉害的话，也许你就可以考虑升级、哦、让那个做手机的这个 更简便。不过 我是觉得它这个已经做得相当的，算是已经相当的不错了、哦。